般来说，粉丝们都是很想自己的爱豆更新动态与自己互动的。但无奈的是，有些爱豆的社交媒体是常年处于失踪的状态，经常性的不更新动态也是让粉丝们特别无奈的了。但不更新动态的爱豆有，会经常与粉丝互动的爱豆也是有的。那么想必拥有能够经常更新动态爱豆的粉丝们都会感到很幸福的吧。不过也有一些爱豆在接连更新动态的情况下却遭到了自己粉丝的嫌弃，像邓超就是这样的。说到邓超，相信大家都是很熟悉的吧。之前可能更多人印象中的邓超是一个实力演员，但自从他参加了一些综艺之后，搞怪逗比的感觉就成为了许多人看到他的第一印象了。而邓超搞怪的风格也是受到了不少人的喜欢。那么在邓超更新的动态当中，我们也是常能看到特别搞怪的他。而在这一次更新的动态当中，邓超也是依旧如此。但此次不同的是，在邓超更新完之后，粉丝们非但没有之前那么开心，相反的邓超还遭到了粉丝的嫌弃。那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原来这一次邓超更新动态是为了宣传自己即将上映的电影。对于这部电影，其中不仅有著名的导演张艺谋，而邓超和孙俪共同出演也是电影的一大看点。那么对于喜欢邓超或者孙俪，又或者是喜欢这一对夫妻的粉丝来说，对于这部电影肯定是十分期待的了。那此次邓超更新动态也是给粉丝们送福利来了。邓超在文案中就说到了，他会在这条动态下面选取粉丝赠送电影票。那看到这条动态之后，想必粉丝们也是特别高兴的吧。而很快粉丝也发现了孙俪也是更新了这么一条动态，但在孙俪的评论下方赫然就出现了邓超的身影，而且还评论了不止一条。孙俪更不请粉丝看电影，邓超跑来捣乱，粉丝别跟我们抢。那在看到邓超这么接连串的评论之后，粉丝们原本高兴的那股劲也就没了。有粉丝说，超哥你这是想和我们抢电影票吗？你看看热评都全被你占了。还有的粉丝则说到了，超哥你活跃的真像是一个高仿号，让人忍不住想举报了你。不得不说这些粉丝也是很可爱的了。不过一般来说，送福利这些热评是很重要的，而邓超这么一评论，不就是在跟粉丝们抢热评了吗？也难怪邓超会遭到粉丝的嫌弃了。